第75回，活阎罗盗船偷御酒，黑旋风扯诏骂钦差。话说陈宗善领了诏书，回到府中，收拾起身，多有人来作贺。太尉此行，一为国家干事，二为百姓分忧，军民除患。梁山坡以忠义为主，只待朝廷招安。太尉可着些甜言美语，加以抚恤。正话间，只见太师府干人来请，说道：太师相邀太尉说话。陈宗善上轿，直到新宋门大街太师府前下轿。干人只引进节堂内书院中，见了太师，侧边坐下。茶汤一罢，蔡太师问道：听得天子差你去梁山坡招安，特请你来说之，到那里不要失了朝廷纲纪，乱了国家法度。你曾闻《论语》有云：行己有耻，始于四方，不辱君命，可谓时矣。陈太尉道：宗善尽之。程太师指教蔡京又道：我叫这个干人跟你去，他多省的法度，怕你见不到处，就与你提拨。陈太尉道：深谢恩相厚意，辞了太师，沿着干人离了襄府，上轿回家。方才歇定，门吏来报，高殿帅下马。陈太尉慌忙出来迎接，请到厅上坐定，叙问韩温已毕。高太尉道：今日朝廷商量招安宋江一事，若是高俅在内，必然阻住。此贼雷辱朝廷，罪恶滔天，今更设诱罪犯，引入京城，必成后患。欲待回奏，语音已出，且看大意如何。若还此贼仍昧良心，怠慢圣旨，太尉早早回京，不才奏过天子，整点大军，亲身到彼，剪草除根，是无之愿。太尉此去，下官手下有个虞候，能言快语，问一答时，好与太尉提拨事情。陈太尉谢道：敢蒙殿帅忧心。高俅起身，陈太尉送至府前，上马去了。次日，蔡太师府张干办、高殿帅府李虞候二人都到了。陈太尉拴束马匹，整点人数，将10瓶御酒装在龙凤担内挑了，前插黄旗。陈太尉上马，亲随5、6人，张干办、李虞候都乘马匹，单照背在前面，引一行人出新宋门。以下官员亦有送路的，都回去了。以礼来到济州，太守张叔夜接着，请到府中设筵相待，动问招安一节。陈太尉都说了背细。张叔夜道：论某愚意，招安一事最好，只是一件。太尉到那里，须是陪些和气，用甜言美语抚恤他众人，好共逮，只要成全大事。他数内有几个性如烈火的汉子，倘或一言半语冲撞了他，便坏了大事。张干办、李虞候道：放着我2个跟着太尉，定不知差池。太守，你只管叫小心和气，须坏了朝廷纲纪，小辈人常压着，不得一半。若放他头起，便做模样。张叔夜道：这2个是什么人？陈太尉道：这一个人是蔡太师府内干办，这一个是高太尉府李虞候。张叔夜道：只好叫这2位干办不去罢。陈太尉道：他是蔡府高府心腹人，不带他去，必然疑心。张叔夜道：下官这话只是要好，恐怕劳而无功。张干办道：放着我2个，万丈水无涓滴漏。张叔夜再不敢言语，一面安排酒宴管待，送至馆驿内安歇。次日，济州先使人去梁山坡报知。却说宋江每日在忠义堂上聚众相会，商议军情。早有细作人报知此事，未见真实，心中甚喜。当日小喽啰领着济州报信的直到忠义堂上，说道：朝廷今差一个太尉陈宗善到10瓶御酒，赦罪招安单诏一到，已到冀州城内，这里准备迎接宋江大喜，遂取酒食，并彩缎2匹，花银10两，打发报信人先回。宋江与众人道：我们受了招安，得为国家臣子，不枉吃了许多事磨难，今日方成正果。吴用笑道：论吴某的意，这番必然招安不成，纵使招安，也看得俺们如草芥。等这厮引江大军来到，叫他着些毒手，杀得他人亡马倒，梦里也怕。那时方受招安，才有些气度。宋江道：你们若如此说时，须坏了忠义2字。林冲道：朝廷中贵官来时，有多少庄门，中间未必是好事。关胜便道：诏书上必然写着些唬下的言语，来惊我们。徐宁又道：来的人必然是高太尉门下。宋江道：你们都休要疑心，且只顾安排接诏，先令宋清、曹正准备酒席，尾柴进都管提调，务要10分齐整，铺设下太尉木字，列5色卷段，堂上堂下搭彩悬画。先是裴宣、萧让、吕方、
郭盛御前下山，离20里扶道迎接。水军头领准备大船傍岸，吴用传令：你们既依我行，不如此，行不得。且说萧让引着3个随行，带引5、6人，并无寸铁，将着酒果，在20里外迎接。陈太尉当日在途中，张干办、李虞后不乘马匹，在马前步行，背后从人，何止2、300，济州的军官约有10数骑，前面摆列导引人马。龙凤担内挑着御酒，骑马的背着赵甲。济州老子前后也有5、60人，都要去梁山坡内，指望觅个小富贵。萧让、裴宣、吕方、郭盛在半路上接着，都俯伏道榜迎接。那张干办便问道：你那宋江大司谁？皇帝诏敕到来，如何不亲自来接？甚是欺君！你这伙本是该死的人，怎受得朝廷招安？请太尉回去。萧让、裴宣、吕方、郭盛俯伏在地，请罪道：自来朝廷不曾有诏到寨，未见真实。宋江与大小头领都在金沙滩迎接，万望太尉暂息雷霆之怒，只要与国家成全好事，庶免则个。李虞后便道：不成全好事，也不愁你这伙贼飞上天去了。有诗为证：背锦生禅自古然，小人凡事不宜先。9天恩与今宣布，可惜招安未实全。当时吕方、郭盛道：是何言语？知如轻看人。萧让、裴宣只得恳请他捧去酒果，又不肯吃。众人相随来到水边，梁山坡已摆着3只战船在比，一桩装在马匹，一只装裴宣等1干人，一只请太尉下船，并随从1应人等，先把诏书御酒放在船头上。那只船正是活阎罗阮小七监督。当日阮小七坐在船梢上，分拨20余个军舰罩船，一家带一口腰刀。陈太尉初下船时，昂昂然旁若无人，坐在中间。阮小七招呼众人把船照动，两边水手齐唱起歌来。李虞后便骂道：村驴，贵人在此，全无忌惮，那水手那里踩他，只顾唱歌。李虞后拿起藤条来打两边水手，众人并无惧色。有几个围头的回话道：我们自唱歌，干你甚事？李虞后道：杀不尽的反贼，怎敢回我话？便把藤条去打，两边水手都跳在水里去了。阮小七在梢上说道：直这般打我水手下水里去了，这船如何得去？只见上流头2只快船下来接。原来阮小七预先积下2舱水，见后头来船相近，阮小七便去拔了篮子，叫一声船漏了，谁早滚上舱里来，急叫就是，船里有1尺多水。那2只船窃将拢来，众人急救陈太尉过船去。个人且把船只顾摇开，那里来顾御酒诏书。2只快船先行去了。阮小七叫上水手来，舀了舱里水，把展布都是抹了，却叫水手道：你且多1瓶御酒过来，我先尝一尝滋味。一个水手便去担中取1瓶酒出来，解了封头，递与阮小七。阮小七接过来，闻得喷鼻馨香。阮小七道：只怕有毒，我且做个不着，先尝些个，也无碗瓢和瓶，便下一饮而尽。阮小七吃了1瓶道：有些滋味，1瓶那里既是，再取1瓶来，又一饮而尽，吃的口滑，一连吃了4瓶。阮小七道：怎地好？水手道：船梢头有1桶白酒在那里。阮小七道：与我取舀水的瓢来，我都教你们倒口，将那6瓶御酒都分与水手众人吃了，却装上10瓶村老水白酒，还把原封头付了，再放在龙凤担内，飞也似摇着船来，赶到金沙滩，却好上岸。宋江等都在那里迎接，香花灯烛、鸣金擂鼓，并山寨里鼓乐一起都响，将御酒摆在桌子上，每一桌令4个人抬，诏书也在一个桌子上抬着。陈太尉上岸，宋江等接着，那头便拜。宋江道：文面小吏，罪恶弥天，屈辱贵人到此，接待不及，望起恕罪。李虞后道：太尉是朝廷大贵人大臣，来招安你们，非同小可。如何把这等漏船差那不小事的村贼成驾，险些而误了大贵人性命？宋江道：我这里有的是好船，怎敢把漏船来在贵人？张干办道：太尉衣襟上物自失了，你如何耍赖？宋江背后5虎将紧随定，不离左右，又有8票骑将簇拥前后。见这李虞后、张干办在宋江面前指手画脚，你来我去，都有心要杀这厮，只是碍着宋江一个，不敢下手。
当日宋江请太尉上轿，开读诏书，4、5次禅请得上轿，牵过2匹马来，与张干办、李虞后骑。这2个男女不知身已多大，装傻臭吗？宋江央急的上马行了，令众人大吹大擂，迎上3关来。宋江等100余个头领都跟在后面，直迎至忠义堂前，一齐下马，请太尉上堂。正面放着御酒赵霞、陈太尉、张干办、李虞后立在左边，萧让、裴宣立在右边。宋江叫点众头领时，107人，于内单只不见了李逵。此时是4月间天气，都穿夹罗战袄，跪在堂上拱听开读。陈太尉于诏书匣内取出诏书，度与萧让、裴宣赞礼。众将拜罢，萧让展开诏书，高声读道：制曰：文能安邦，武能定国。武帝平礼乐而有疆风，3皇用杀伐而定天下。事从顺逆，人有贤语。朕承祖宗之大业，开日月之光辉，普天率土，罔不臣服。皆为尔宋江等笑聚山林，结聚俊逸，本欲用张天讨，诚恐劳我生民。今差太尉陈宗善前来招安，诏书到日，即将应有钱粮、军器、马匹、船只，木下内官，差会巢穴，率领赴京，原免本罪。倘或仍昧良心，违例诏制，天兵一至，条谶不留。故兹诏事，享宜之息。宣和3年孟夏4月日诏事。萧让却才读罢，宋江以下皆有怒色。只见黑旋风李逵从梁上跳江下来，就萧让手里夺过诏书，扯得粉碎，便来揪住陈太尉，拽拳便打。此时宋江、卢俊义皆横身抱住，那里肯放他下手。恰才解拆得开，李虞后喝道：这厮是什么人，敢如此大胆？李逵正没寻人打处，劈头揪住李虞后便打，喝道：写来的诏书是谁说的话？张干办道：这是皇帝圣旨。李逵道：你那皇帝正不是我这里众好汉来招安老爷们，倒要做大。你的皇帝姓宋，我的哥哥也姓宋，你做的皇帝，偏我哥哥做不得皇帝。你莫要来恼犯着黑爹爹，好歹把你那写诏的官员尽都杀了。众人都来劝解，把黑旋风推下堂去。宋江道：太尉且宽心，休想有半星儿差池。且取御酒，叫众人沾温。随即取过一副嵌宝金花盅，令裴宣取1瓶御洒，倾在饮酒海内。看时，却是村老白酒，再将酒瓶都打开，倾在酒海内，却是一般的淡泊村老。众人见了，尽都骇然，一个个都走下堂去。鲁智提着铁禅杖，高声叫骂：入娘搓鸟，推煞是欺负人，把水酒做御酒来哄俺们吃。赤发鬼刘唐也挺着坡刀杀上来，行者武松撤出双戒刀，没遮拦穆弘、九纹龙使劲，一起发作。6个水军头领都骂下关去了。宋江见不是话，横身在里面拦挡，急传将令，叫叫马护送太尉下山，休教商贩。此时四下大小头领一大半闹僵起来。宋江、卢俊义只得亲身上马，将太尉并开召一干人数护送下3关，再拜服罪。非宋江等无心归降，实是草诏的官员不知我梁山坡的弯曲。若以数据善言抚恤，我等尽忠报国，万死无怨。太尉若回到朝廷，善言则个，急急送过渡口。这一干人吓得屁滚尿流，飞奔济州去了。却说宋江回到忠义堂上，在聚众头领筵席。宋江道：虽是朝廷诏旨不明，你们众人也推性造无用道。哥哥，你休执迷，招安须自有日，如何怪得众兄弟们发怒？朝廷忒不将人为念。如今闲话都打叠起，兄长且传将令，马军拴束马匹，步军安排军器，水军整顿船只，早晚必有大军前来征讨。一两阵杀得他人亡马倒，片甲不回，梦着也怕。那时却在商量。众人道：军师言之极当，是日散席，各归本帐。且说陈太尉回到济州，把梁山坡开诏一事诉与张叔夜。张叔夜道：敢是你们多说甚言语来？陈太尉道：我几曾敢发一言？张叔夜道：既是如此，枉费了心力，坏了事情。太尉急急回京，奏至圣上，事不宜迟。陈太尉、张干办、李虞后一行人从兴业回京来，见了蔡太师，被说梁山坡贼寇扯诏毁谤一节。蔡京听了大怒道：这伙草寇，
安敢如此无礼？堂堂宋朝，如何教你这货横行？陈太尉哭道：若不是太师福音，小官坟骨碎身在梁山坡，今日死里逃生，再见恩相。太师随即叫请童枢密、高阳二太尉都来相府商议军情重事。无片时，都请到太师府白虎堂内，众官坐下。蔡太师叫唤过张干办、李后，被说梁山坡扯诏毁谤一事。杨太尉道：这伙贼徒如何主张招安的？当初是那一个官奏来。高太尉道：那日我若在朝内，必然阻住，如何肯行此事？童枢密道：属窃狗偷之徒，何足虑哉？区区不才，亲引一支军马，刻时定日，扫清水泊而回。众官道：来日奏闻，当下都散。次日早朝，众官三呼万岁，君臣礼毕。蔡太师出班，将此事上奏天子。天子大怒，问道：当日谁奏寡人主张招安？侍臣给侍中奏道：此日是御史大夫崔敬所言。天子叫拿崔敬送大理寺问罪。天子又问蔡京道：此贼为害多时，差何人可以收缴？蔡太师奏道：非以重兵，不能收复。以臣于意，必得枢密院官亲率大军前去剿扫，可以克日取胜。天子叫宣枢密使童贯问道：卿肯领兵收捕梁山坡草寇魔？童贯跪下奏曰：古人有云，孝当竭力，忠则尽命。臣愿效犬马之劳，以除心腹之患。高俅、杨戬一皆保举。天子随即降下圣旨，赐予金印兵符，拜东厅枢密使童贯为大元帅，任从各处选调军马，前去剿捕梁山坡贼寇，择日出师起行。正是登坛攘臂称元帅，拜阵攒眉四小。毕竟童枢密怎地出师？且听下回分解。